戴立刚，欢迎收看新闻龙卷风。台湾的政坛大风暴就在昨天起来了，王金平要被拔掉了党职之外，包含了连立法院院长龙头位置都不保了。可是我们注意一下，整个事情的发展其实呢，当然是有原委。我们先来看看一张照片，看到这张照片里面，你可以注意到有一张密令出现了。这张密令究竟是谁的密令呢？为什么会有密令的存在？而军机处，你有没有觉得听到军机处，你会觉得说好熟悉的名词啊？这可是在雍正皇帝时代，重大的决策都在这个房间里面进行的。可是总统府里面也有一个密室，也有一个军机处，只有几个人可以参与。参与之后，所有大事情都在现在总统府的这间密室决定了。929，9月29号是什么日子呢？9月29号有人在密谋，密谋做什么动作呢？可能要倒马哦。我们今天来探讨一下现代的政坛的整个风暴起来之后呢，王金平未来会何去何从，而马英九他再来的局要怎么走，而929真的会变成倒马情势升起来吗？请到几位来宾，资深媒体人江中博，立刚观众朋友晚安，资深媒体人彭华干，立刚好，各位晚安，资深军事评论员张友华，立刚好，大家好，资深媒体人谢寒冰，主持人好，大家好，资深媒体人康仁俊，立刚好，大家好。我们还有一位来宾，这位来宾是谁呢？李敖大师。李敖大师在今天晚上的11点的时候呢，将会接受我们新闻龙卷风的专访。而在这一段专访当中呢，李敖大师会对于台湾现在目前的政治乱象，还有未来台湾何去何从，而仔细的来侃侃而谈。但是在现在的这个时候，我们就要来先提到有一道密令出现了。这一道密令来自于哪里呢？来自于立法院。想想看，昨天中选会把资料送到立法院之后，立法院居然说我下班了，我不收文了。但是今天这道密令可能会点燃马英九跟王金平之间的火爆战火呢。秦王要靠谁？要靠九门提督。那道密令谁下的？就是九门提督。谁？但九门提督是谁？卖个关子，先看看秦王王爷啊，王爷啊，为什么的脸色前后差价这样？我们来看一下右边，不用说，这是当时他刚从马来西亚回来，气定神闲的，还能铿锵有力的发表慷慨陈词。你看当时他的眼神，他的脸色看起来都还什么，还不错哦。对，可是呢，没有想到有一个比他更高干的人，那个叫做小马哥啊。小马哥在迅雷不及掩耳，用一个几乎是加了 turbo 速度来拔掉了王金平立委的资格跟立院龙头宝座。你看看，当考纪会开闸完毕之后，王金平院长在接受立法院前接受访问的时候，你看观众朋友他的脸色，他的眼神，甚至他脸上的皱纹，都在一夕之间苍老了许多。因为他没有想到居然国民党速度会这么的快，快到昨天一天考纪会通过马上送中选会，中选会马上送立法院，就是在你今天不让你王金平再进到立法院。你要晓得啊，今天马英九把王金平推出午门处斩的时间，那真是快到前所未见，无与伦比。而且其中执行的所有鹰犬是万众一心。不信你看看这一张图卡。来，我们晓得昨天九点半的时候呢，这考纪会不是就开始要来做开闸的动作吗？对，对不对？好，九点半，然后呢，做了2小时又20分钟的表决与讨论之后，在11点50分决议撤销王金平的党籍，对不对？各位请看，这两个之间是隔了多久？2小时又20分钟嘛，对不对？但大家不要忘记哦，王金平进去才多久？10分钟。10分钟。对。也就是说王金平进去放了陈述书，稍微讲一下12分钟。我说真的，他到底是不太想讲很久，还是他被赶出来，这我不知道。但我只晓得很快耶，2小时20分钟。如果观众朋友你觉得2小时20分钟不会啊，开会决议表决讨论2小时20分钟应该算合理。但你接下来看看，到了中午过后，从因为决议撤销他而开出了丧失党籍的证明书，那我们晓得你今天要彻底的把王金平斩草除根，你一定要把丧失党籍的证明书立刻送达中选会。而且丧失党籍的证明书这么快，一天之内傍晚5点钟马上就送到中选会去了，然后再由中选会公告，那么王金平才会被彻底的瓦解。所以呢，你看
在这个操作之下，是不是五点就送达中选会？摆明是不是要他当天就被拔掉？对，摆明是这样嘛，对不对？我不希望你在今天就再进到立法院，让你连那个大门走都走不进去、啊。送也要花时间嘛，你看看，半小时，五点半的时候纸本公文就送达立院喽。好，那晚上6:32电子公文寄达信箱，立刚我要画一下了，来，请看。嗯，这个纸本公文送达立院，观众朋友看到这边应该会觉得，哇，那王金明应该是就此完蛋了，好有效率哦。那怎么还会有一个这个东西呢？对，因为这两者之间有九门提督下命令，挡。等一下，五点半纸本公文送达，挡。立法院还没下班，怎么挡？来，立法院还没下班，我怎么挡得住呢？我跟各位讲哈，我们晓得立法院有个叫收发处的，对不对？那这个送达书呢，送达到立法院的时候呢，它应该是要由院长来清收，照道理啦、嗯，我这个就是要交给你院长嘛，对不对？可是你看哦，收发处的处长竟然在他们的公布栏上面写了一个条子。你以为这就已经是九门提督的谕令啦？这还不是哦，这只是处长哦，这只是九门提督下面的一些将领而已哦。处长只是送达给院长的书信文件，不得代收。送达书还刮胡写的，这已经明白的告诉你，一定要院长亲自才能收得下来，没有院长就不收了。摆明就是要以时间换取空间，我要以拖代变。你马英九今天想要来个午门问斩，我们就来个8年抗战，但我告诉各位，马英九难道想不到这一套吗？所以呢，我要讲啦，马英九也想到啦，但是处长是获谁的指示呢？就我刚刚讲的九门提督啦，秦王啊，秦王金平的那位是谁？谁？林锡山，你刚有听过这个人吗？林锡山很少听过，没听过，对不对？因为他其实就是王金平那背后最重要的幕僚。王金平在立法院当了14年的议长，他就当了14年的立法院秘书长。你很少听过，因为他很低调，就是画面中右边的那一位啊。哦，原来就是那一位叫林锡山哦。你看你没听过，就代表他有多低调，但低调不代表他不会办事。他就是秦王的那个下命令的人。来，那个命令在这里哦，各位请看，来，就是他告诉了处长，因为处长他哪敢写了那个文那么大的文字贴在公布栏上？是啊，就是他下的。OK， 然后他下了这个，问题是，来来来，立刚，问题是，我刚刚不是说马英九也想到了他可能会来这出吗？嗯、所以我电子公文也寄达信箱啦。所以你说你公文收不到，你想要来个今天收不到，明天收不到，后天收不到，我电子公文收到，你还是得认栽。所以最后王金平的立院宝座龙头还是就这样被拔掉了。王金平的立院龙头原来就这样子被拔掉了，短短的一天时间之内，12小时，立院龙头位置就已经不见了。但是在这么样的急迫之下，你不觉得为什么要斩立决斩得这么快呢？其实其中一定有大的问题存在。马英九为什么在此时此刻要斩得这么的迅速确实呢？问题在哪里呢？马英九现在的民调又来越来越低，都已经低到快跟当年陈水扁一样了。他现在做了这样的动作，他的民调会抬升吗？还是说他现在希望在国民党内能够拿到独大？当然，其实这个国民党呢，针对这个王金平的这个事件啊，火速的开闸，而且考机会呢，用了这个最快的速度了。开闸完之后呢，撤销的党籍，还马上把这个文件呢，在晚是傍晚的时候就把它送到中选会去。大家就会来看说，哎，国民党这样子不断的去禁逼这个王金平，应该就是看起来就是总统马英九这个包含国民党主席这个身份的这个马英九呢，他所下的这个旨意嘛。嗯。但是呢，现在就开始，哎，你做的这些事情其实对国民党来讲是有冲击的哦，因为现在很多人不太认为说这是司法问题，反而把它定调叫做什么？叫做国民党内的斗争啊，内斗。对，没错。所以现在就有媒体做出这样一个民调，结果这一个民调一出来之后，发现到马总统的满意度居然他还下跌了，你知道吗？跌到多低？跌到他的历史新低11%。但是问题不是说是官说吗？官说这件事情要办掉王金平，照理说应该会得到民意的支持，怎么跌到剩11%了？本来不是还有13%？对，你看看我们在这一段时间，在这一段时间里面，其实你看，包含像赖素如涉贪的时候，这个案子爆发的时候，马英九的满意度还有14%。对，当时已经算是低了。在广大新事件，当时大家吵得沸沸扬扬，认为说我们国格，这时候也是14%，国格问题还是14%，服贸协议内阁改组，还有抗日台风的时候。
有下跌一点，十三趴，因为这个是有落差的问题嘛。好的，那但是在这个王金平他9月11号正式开闸的时候，现在民调最新的出来，马英九的满意度居然掉到了11%。讲真的，最低的是谁？陈水扁当时当总统的时候，最差的时候还有10%，你知道？所以他还比陈水扁高一点点。对，但是因为误差值有正负2%嘛，那这样子不就变成在误差值内？也就差不多了，你知道吗？那为什么会这么低呢？所以我们就回来看说，这个这么低的状况是什么？在9月9号，为什么要特别讲9月9号？因为9月8号的时候，马英九特别出来开了一个记者会，强调说王金平的这个官说呢是非常严重的事情，而且他站在就是说要维护司法公正的这个立场呢，一定要要求王金平要说明。好，在那个时候呢，其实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是针对国民党内部就蓝营的部分所做的这个民调。当时呢，有44%的蓝营支持者是支持马总统的这个做法。哎呦，9月9号有44%，还蛮高的。因为这个部分看起来就是说，哎，马总统是为了这个一个就是为了司法正义的问题嘛。可是你看接下来。包含总统府的副秘书长罗志强，虽然他今天已经请辞了，对，但是当时的这个言语的对王金平的步步进逼，包含9月11号早上呢，马总统在这个国民党考纪会要召开开会之前呢，也特别开了一个记者会，再把王金平念了一顿之后，你知道在撤销党籍之后，根据民调回来看，不赞成马总统做这件事情的有55%，就55%的人不赞成马总统的这种做法。等一下，这样子来说的话，他不赞成的人数变了很多呢。对，那这个增加这么多，这个是整体的民调，但是你如果再交叉分析回来看，在蓝营的部分不赞成马总统做法的有多少？你知道吗？47%。有47% 的人呢不赞成马总统对马英九，但也将近50%嘞。没错，所以表示不满意他的人就越来越多，你知道吗？那现在的状况就回来，就说不满意马总统的这么多，那大家就会来看说，那国民党内部的人到底会怎么想？我们现在是从民调里面来看嘛。对呀、那国民党内部怎么看？当然要看具有指标性的，例如像是这种中生代的人物，大家第一眼看到就是什么5都的市长。那5都的市长，第一个我们先来看台中市长的这个胡志强啊，胡志强在一开始的态度呢，其实大家会认为说他似乎是比较倾向党中央，就比较倾向马总统那个立场的。对，没错，对，因为他第一时间怎么讲？他已经开就直接支持了。对，他的讲法就是这样，他就说，我觉得这个事情如果发生在我的身上，就如果王金平是我啊，那基本上马总统也会这么做。而且他还讲说，我看了资料之后，我觉得这个监听也都是合法的啊，应该没什么太大的问题。好，所以他的立场大概是这个样子。那再来是台北市长郝龙斌，那郝龙斌一开始的时候，他是讲说他表示尊重马的决定，而且对王金平的这整个的过程，他也觉得这个经过也觉得说非常的难过。但是呢，今天他是陪着马总统到这个市辖的博爱院里面去为这个去送这个中秋礼品啊。那当时那记者就会去问说，那你郝市长对于这件事情呢，你有什么样的看法？包含这个连胜文啊，也有一些谈话。那这个时候郝龙斌就不讲话了。那当然，你这个秋节去送礼品，这个当然是很正常的。不过大家也会说，在这样的一个时间里面，你在这马总统的这个前后左右在走来走去的，总会觉得你在这个立场上面是不是有一种表态？挺马，似乎有这样的感觉。那再来就是新北市市长朱立伦呢？那朱立伦在这件事情上面，你可以看出来他的态度似乎又有一点不太一样，因为他对这件事情呢一直表示他是很遗憾的。而且今天记者在追问他的时候，他也讲说，王金平被撤销的这件事情呢，基本上来讲，他认为这个如果是政争跟纷扰，对于国家都是一种不幸啊，他也没有说谁对或不对，但大家就觉得说他对王金平的态度似乎就比较倾向，就会比较同情王金平一点点。那最后我们看到这个人物就是连胜文，因为昨天下傍晚的时候呢，他到了立法院去看了王金平，而且他还出来讲说现在是民国102年，不是大明王朝。哇，他这样子讲法的话，那简直表态的非常明确啦。对，那这样子大明王朝里有什么东厂嘛？加上这个前一阵子连战也为了这个事情有讲嘛，总统的这个处置不是很好嘛？那今天媒体又爆出来说，似乎国民党内有一种内斗，要斗掉马英九，而且要推王金平当共主，所以逼得马英九不得不出重手。当然也有人觉得说，这个只是放这个消息啊，只是要合理化马英九除掉王金平的一种做法而已。那到底是不是这样？9月29号那就会见分晓了。9月29号这个中国国民党的全代会，这个时候见分晓。为什么？因为在这个时候可能会有反马的情节要出现。但是马英九在决策过程当中，其实在总统府里面他是公开的决策吗？不是哦。你想想看，在雍正皇帝时代有一个单位叫做军机处，军机处里面呢，只有在雍正皇帝身边的那些亲信跟幕僚才能进到这间军机处里面。可是到了我们现在中华民国的时代，其实总统府里面也有一个军机处，这个军机处跟当年的清朝雍正皇帝时代是一样的单位，而且里面
不是五人小组，是六人小组啊。是，其实我们知道这一次整个决定要对王金平开闸的，就是马英九总统当带头，江宜桦院长，江敬天秘书长，吴敦义副总统，还有罗志强副秘书长。那一般外界都认为都是这五个人在搞。那这五个人在搞，他们在什么地方做这件事情呢？其实不是在马英九总统的办公室里头，而是在另外一个很神秘的地方。那他们这整个决策的过程，其实就几乎基本上跟清朝的时候雍正成立的军机处基本上是一模一样。那就是一个密室，屁事密谈，密谈就决定国家一切大事，这五个人就可以决定一切，其他人等并不是我马派系人等，是不是我的亲戚，你就别来跟我一起开会，根本就没机会参与机要了。那我先跟大家解释一下，到底军机处是个什么东西。那军机处是雍正当时为了对西北用兵，要对准格尔用兵了，对，可是他不想让一般的大臣，也不想让南部的各省很惊慌，也不想泄露消息，所以他就秘密的要求谁？要求他的十三弟，大家有看过《雍正王朝》知道这个允襄跟他最好了啊。对对，然后其他两个大臣，就是当时的两位辅佐他的大臣，然后呢一起就来筹备这个，当时不叫军机处，叫军需房，因为他们的目的是要筹备军需。你说的就是这个房间里面，对，就是这样子，几张座位坐在里面，就讨论一切国家大事跟用兵的时机点。对，是，但是因为当初第一个他是为军事成立，第二个他非常秘密，不愿意对外界泄露，所以呢，一开始根本没有一个正式的名称，就是皇帝跟他们这三四个大臣聊聊天而已，就到一个密室去就对了。那后来因为在对准格尔的战事非常顺利，后来到了差不多雍正八年之后，才慢慢开始从军需房改成军机处。那可是问题一直就算改名军机处，它的一直还是个黑机关哦，因为它都不是一个在正式成立的一个机关，然后到雍正十年才正式给他一个用银座的印信，表示从此以后他们有正式的身份。那照理来讲，准格尔的战事清朝胜利了，你战事结束应该把它裁撤掉啊，可是没有，为什么？因为雍正突然发觉这个地方实在是太好用了，因为以前雍正要决定这些国家大事的时候，他必须要参加议政王大臣会议，然后甚至要跟内阁讨论。那这些你知道人多口杂，然后大臣各自不同的意见，他觉得很烦，我干嘛听你的？我皇帝应该最大啊。那所以他觉得以后不如就把军机处保留下来。因为军机处是什么？其实他不是真正的决策单位哦，他其实等于只是皇帝的秘书，就是我皇帝告诉你要做什么，你就帮我执行就对，你帮我记录下来，帮我去执行。那我皇帝就完全一人做主了。那你不觉得就跟这次马英九决定这件事情非常像吗？哎，对呀，其实他根本不需要你任何意见，就是我决定要开闸王金平了，你剩下你就负责帮我筹备，怎么样就把王金平干掉就对了嘛。剩下其他人就不用啰嗦了。所以你看，马英九这个跟清朝的军机处是何等相似的一个组织啊！那有趣的是，这个军机处，马英九的军机处到底在哪里呢？在哪里啊？其实就在图中这个地方。等一下。这不是总统府的这个俯视图吗？是，这是总统府，从上面看下去哦。是啊，他在总统府的三楼。三楼，其实就在马英九总统办公室的对面。那马英九只要一打开他自己办公室的门，走过去，马上就到了这个小密室了。也就是说，我有要密室屁谈的时候，就直接到这一间小房间去谈了。那这个房间其实非常非常小，它只有三坪大。而里头只能放七张椅子。非常小，所以这个组一开始限定就不可以超过七个人了，超过七个人就没办法。然后这次他们五人小组呢，就在这边决定了这件事情。那马英九一开始为什么会想成立这个呢？我不知道他有没有看《雍正王朝》，这个我不清楚。但是呢，他当初是因为扁案的关系，因为扁案当时有人警告他说，如果扁案你没有处理好的话，会动摇国本，你马政府可能会完蛋。所以呢，他为了要危机处理，所以就成立了这样一个密室。你看这间的话是马英九的总统的办公室，在这间，也就是在这个办公室的对面，是有一个小小的房间，就是一个小房间，三坪的小房间，决定了一切国家最重要的事情了。那所以这一次听说这个事件一发生，马英九马上就把江宜桦找到这个密室来，然后两个一决定之后，再通知其他四个人，就是吴敦义，然后杨敬天、罗志强，然后叫这些人一起来处理。然后问题是，真的是只有这五个人在处理这件事情吗？对啊，不是说有六个吗？对，因为本来这个密室真的都是就是很单纯的桌子椅子，大家在那边讨论。可是呢，在有一个人去了美国之后呢，这边突然悄悄的装起了视讯系统。等一下，原来有一个人在美国还可以遥控，还可以从美国来跟这边的人开会。那我们知道马政府里头哪一个重要的人去了美国呢？那当然就是金小刀啦。是啊，金溥聪，金小刀居然还可以越洋来控制台湾政局。是，所以这一次很可能不是五人小组，而是六人小组。那至于真正发号施令的，到底是马英九还是金小刀？那大家自己去想想看。所以啊，加了视讯下去就变成是六个人了。是，
所以这六个人决定了王金平的院长宝座不保。看看啊，马英九他刚刚韩冰问说他有没有看雍正王朝，我相信他一定有看雍正王朝。军机处的成立是在雍正皇帝时代成立，但是呢雍正皇帝呢他当时要这个继位之前的时候，他跟几个阿哥之间都在斗争，那个时候呢雍正皇帝他动了个手脚，斗掉了谁？八王爷。而这个斗争方法你回想一下，跟当时雍正皇帝的斗争法金跟习之间好像都有一点相关联性，而且这关联性简直就像那剧情脚本当中一模一样啊。二月河写了小说雍正皇帝，后来拍成了电视剧雍正皇朝，里面虽然有很多情节是杜撰的，但是我跟你讲，那还真的是80%-90%的巧合与现在马王之间的斗争啊，简直就是历史的翻版一模一样、啊、来来来，我先跟大家讲这个杜撰的小说里头的情节是这样子。话说啊，我们的雍正帝，也就是当他还没有当皇帝，他还只是个王爷四爷，可是四爷当时其实能够当上皇帝的呼声并不高啊、我们晓得太子又不是他，对不对？太子是二太子，可是二太子在康熙爷的眼中是一个品性不够端正的人，哎，对，看过的就知道嘛，对不对？所以呢，四爷韬光养晦，一直在积极的用冷血的方式帮康熙讨债啊、做事啊，对不对？他最大的竞争对手是谁？谁？就是不冷血，反而是很热血的。画面中你看到这个，桂林一柄哎，那个就是八爷哦，八贤王啊。那你晓得这两个人就有很大的对比啦，一个冷血，一个热血。八贤王在外面就是号称没有敌人的王爷，而四爷就是那没有朋友的王爷。当这个没有朋友遇到没有敌人的两个王爷一斗，两个人自是要使出杀手锏。什么杀手锏？叫百官刑诉。各位有听过这个东西吗？百官刑诉在任伯安的手里面。百官刑诉是一个叫任伯安的官吏，他掌握了朝野上下很多官员他们施政失误、饮酒嫖妓、丑陋行为一面的一个什么呢？一个全部罪证的收录啊。那我问你，谁掌握了百官刑诉这本书，不就等于可以控制百官，那就可以让自己登上帝位吗？对啊，对，好，那要抢啊。结果呢，我跟各位讲啊，当时雍正帝就派了年羹尧去把这本百官刑诉给抢过来，从任伯安的手中给抢过来。那抢过来之后呢，最后谁倒台？太子倒台了。对，太子倒了，因为太子牵涉到里头的弊案，太子倒台了。好，讲完了这个故事，噔噔噔噔，你们不觉得我刚才讲到没有朋友的王爷就很像没有朋友的总统吗？啊，对耶。好啊，再来，谁去帮马英九搞监听，弄出了百官刑诉的译文呢？你说黄世民吗？黄世民是不是就是那个年羹尧啊？是啊。好，那么任伯安所做出来的这个百官刑诉，钳制了这么多人的这个所谓的把柄，任伯安其实在小说中也不是个好东西，这代表什么？代表监听也不是个好东西啊。没错吧？对。好，那再来，他不就是刚好是一个没有敌人的王爷，王金平又刚好姓王，不就是八贤王吗？然后抢回了百官刑诉，直接把任伯安位于的江夏镇700多人全部斩杀殆尽，这跟黄世民在办案的过程当中手段类不类似啊？六亲不认嘛，对不对？冷血无情嘛。那马英九为什么那么气？原来啊，在8月28号，有国民党青年代表自觉联盟公开点名，不是廖北亚，是公开点名说，哎呀，选中常委，国民党选中常委，但是既然有人搞换票，好让对方互相推惨的人马候选人都当选，所以有26个中常委候选人在搞这种换票联盟，简称26联盟。结果马英九当时就叫做副主席曾永权去调查，一调查果然在选前3天发现还真有这份名单。好啦，后来我跟各位讲，这26联盟竟然虽然没有全部当选，但是也当选了19个，只有7个人落榜。你知道这些人在马英九的怀疑当中是谁吗？谁？他就直接猜了第一个黄昭顺。第一个叫黄昭顺，第二个呢
是张荣卫他们那边的人，因为张荣卫推出了三个人，而且张荣卫的女儿也当选。嗯，你知道为什么网友这样怀疑吗？好像是王金平人派人马，因为去接机的有谁啊？黄兆顺啊，对啊，接机的还有谁？张荣卫啊，不是都浮现出来了？那为什么会有二六联盟？因为二六联盟他如果他们全部都当选，控制了中常会，那不就等于可以控制了2014七合一选举、县市长选举及2016年总统大选？他们等于把谁架空？把他架空。那他要不要派出年羹尧？他要不要掌握百官行术？他要不要让本来不会倒台的人倒台呢？本来不会倒台的人结果倒台了。最重要的就是在于说，官说，谁官说呢？王金平官说。可是有人挺王金平，昨天傍晚的时候连胜文跳出来炮轰了，这要上演了王子复仇记吗？休息一下来告诉你。